夏天美美在空调房化好了妆，结果出门走几步流个汗，一整个脱妆浮粉斑驳到不想见人。但你看我30度高温只流汗不脱妆，耐妆12小时，依旧细腻服帖，越夜越美，就连喷水蹭脸都不掉。今天就把我这套夏日必学之胶水底妆分享给你们，牢牢锁住妆容，看完真的有收获。首先妆前用的东西，你去看它的流动性，像这一种质地粘稠的，夏天皮肤就很难吸收，上粉底就容易斑驳。相反，这种流动性强的就要更优，怕你忘记可以直接截图汇总的。然后上粉底，我们注意看手法，这决定你的底妆够不够扒脸。面中还有额头都是像这样平铺摊开，下巴嘴角爱脱妆的局部打圈。然后眼皮和鼻翼我们蘸鱼粉，像这样按上去，鼻子掰开按压。关键的来了，你去接一瓶水，再离自己半个手臂的距离，确保喷在脸上是雾状且均匀的。再用粉扑轻轻按压吸干。这一步看似平平的步骤，它会让你的底妆更加的服帖，而且粉感会更弱。最后就是定妆，一定要选粉质特别细的，就可以更好的去揉进皮肤，发挥隐形毛孔和控油的作用。我最近算是磕到了美可菲家的新品超微定妆粉，真的是被它硬控硬整天。它是这种微米级的粉质，像虎口容易卡粉吧，都可以很好的抚平。你们看，这是我前不久聚会从早到晚带妆下来的状态，原相机直出哦。不得不说，持妆力和锁妆能力真的很棒。然后我们的定妆手法有一点小讲究，千万不要这样傻傻的往脸上一通糊，因为脸上的出油情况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要分区定妆。眼下这里容易起干纹的，用粉扑尖尖精准的区粉，然后稍微给它揉匀，按压在眼下。这个地方最容易卡粉，也最考验粉质，但是真的不是我夸张，你们看一点都没有卡粉，很容肤。然后下面中这里特别容易暗沉斑驳的，我们用粉扑旋转一周区分，像这种天鹅绒的粉扑抓粉就抓得很牢，这一下就够半张脸。第一下按在颧骨这里毛孔最小的地方，再往内往外拍开。你们看这一边是不是一下就细腻柔焦了，而且它是有明显的提亮的。然后我们再用尖尖精准区分，这一下不用去揉匀，我们直接在眉心、鼻翼、嘴角这些容易脱妆的地方烘焙定妆，干皮就压一遍，油皮压2遍。就是说这种水滴型的粉扑真的很贴心，就边边角角都能照顾到。美可菲的巧思我算是感受到了，差不多停留30秒之后，我们就把它扫掉。因为录视频嘛，这边的用量还是挺多的，但你们看整体的肤感还是很轻薄透气。我这个是0.2云雾紫，它里面是很低饱和度的紫色，就像涂了一层很薄的隔离，能对冲掉黄气，很自然柔焦的提亮了。我直接现场泼水给你们测试一下，直接倒水擦纸巾，蹭口罩都没有掉，底妆也没有斑驳。今天这套手法加上美可菲超微定妆粉，我试过很多次，也安利身边朋友都是好评多多。喜欢的快去试一试，等你们的反馈哦。